你以为乔伊小姐宝可梦只有吉利蛋吗？那简直大错特错了。一、吉利蛋或者幸福蛋，在关都、成都、丰原和神奥，吉利蛋几乎是所有乔伊小姐的标配，而它也是最早登场宝可梦之一。无意吊吉利，小姐带皮卡丘来到长崎市的宝可梦中心，让乔伊小姐和吉利蛋宝可梦治疗皮卡丘伤势。也是在这集，小姐第一次碰到了火箭队。此外，武藏和吉利蛋也有一段故事。武藏曾在吉利蛋护士学院学习，当时有着笨笨的吉利蛋和他关系特别好。虽然武藏成绩优异，但他毕竟不是宝可梦，最后还是无法像吉利蛋那样用出唱歌技能，导致无法毕业。等到再见面的时候，武藏加入了火箭队，吉利蛋则进化成了幸福蛋，并且成了优秀护士。他给武藏送一大批食物，结果被监控拍到，遭到乔伊小姐质问。武藏知道后就装是自己威胁幸福蛋，让他这么做的，最后故意被主角团打飞。而在阿鲁拉地区，幸福蛋则被乔伊小姐当成助手使用。差不多娃娃。差不多娃娃是第5世代宝可梦，因为它有着异常出众听力和能够感受对方状态心情的能力，所以成了合众宝可梦中心的金字招牌。在 BW35 集里，火箭队用特殊声波把小镇大部分差不多娃娃都关在一起，其中就包括了宝可梦中心的差不多娃娃。但最后这个计划还是被小镇他们破坏了。在 XY95 集里，差不多娃娃再次担任乔伊小姐助手，并且这时差不多娃娃治疗水平达到护士长的水准。乔伊小姐为了让她治疗能力继续提升，还特意去找超进化石。后来在火箭队的实力助攻下，差不多娃娃完成超级进化，战斗力瞬间提升 N 个档次，直接吊打火箭队。3. 胖可丁。胖可丁同样是初代宝梦，他在进化前是大名鼎鼎胖丁。据说在胖可丁身边睡觉就能享受到顶级睡眠，他也是卡洛斯宝梦中心最常见的精灵。在动画里，小智他们曾遇到过一只不太靠谱的胖可丁，无论做什么事情他都是毛手毛脚的，为此大家经常鼓励他。后来这只胖可丁摆平了暴走暴飞龙，暴飞龙为了报答恩情就留在宝梦中心，用准神开门也是相当有排面了。4. 花疗环环。花疗环环登场于第7世代，它能够通过花瓣散发出来香气治愈目标，和幸福蛋同为阿鲁拉乔伊最常用的宝可梦。在 SM68 集里，乔伊患上重感冒，就连花疗环环的花粉都无法治愈，于是小智伙伴们代替乔伊，暂时帮他负责宝可梦中心。此外，小刚在回归的时候曾帮助过阿鲁拉的乔伊，为了答谢小刚，乔伊就送给了小刚一只花疗环环。到103集，小刚派出花疗环环平息袋兽妈妈的怒气，并为小袋兽包扎上药，最后终于让护犊子的袋兽妈妈恢复了理智。5. 爱管事。爱管事是第8世代宝梦，有着雌雄性别之分。雌性爱管事温柔善良，十分擅长带孩子；雄性爱管事认真严肃，会用头上角读取对方的心情，就像管家一样，能为主人打理好一切。旅途27集，爱管事首次登场，将结束治疗利欧路、大村鸭和加勒大村鸭送还给小智和小豪。当然，用爱管事的不只有乔伊，像是参加梦幻教的石央也有一只雌性爱管事。6. 神兽拉蒂亚斯。乔伊小姐不仅是宝可梦中心护士，有的时候也担任搜查官，负责考核道馆馆主合不合格。而在对小刚道馆考核时，他曾派出了神兽拉蒂亚斯对战小刚弟弟的超铁暴龙，最终将其打败。不过，他也认可了小刚弟弟的实力。以上就是乔伊小姐拥有的宝可梦了。那么，你最喜欢谁呢？